鼻涕，你咋又来？请你出去，俺怕士官哥哥误会。喉咙妹妹，我们复合吧。还有洁癖，对渣男过敏。行啊，不答应我是吧？那我就赖你这儿了。你欺负人？最近又比赛了，鼻涕全都流到嗓子眼了。嘿嘿，怎么样？再给你一次机会，答不答应我？俺宁为玉碎，不为瓦全。你就从了我吧，喉咙妹妹。啥玩意？好冷啊，冻死我了！活该，喉咙妹妹在家来迟了。西瓜霜，哼，舔狗，请你也出去，俺怕士官哥哥误会。还会儿西瓜霜好受多了。